东西了。是该吃的那样东西哦。你个乡巴佬，都是顶着该吃的超级美食羊腿上，听说超好吃嘞。哇，好香呀！太过瘾了。你是啷个香？难道真的那个好吃啊？你这是东西还是个火油哦？羊腿上加油才吃噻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哇，那个羊腿上有个大头太爽了。这种东西我也吃下去。